Hello， 大家好，我是小蓝老师。那么今天呢，我们来开始呢，给大家讲解文字工具。在 CD 当中呢，我们文字工具呢一共有2个，一个呢叫多行文字，一个叫单行文字。它的内容呢在我们的注释面板。在这个注释面板呢，一共有2个选项，一个就是多行文字，一个呢就单行文字。当然，你们也可以选择注释选项卡。在注释选项卡呢，下面这里也有文字工具。也就是说，我们去找文字工具的时候呢，2个地方，一个是在默认面板下面的注释面板这个地方呢有多行文字和单行文字，那么还有一个呢就是在我们后面有一个注释选项，在注释选项呢它也有我们的单行文字和多行文字，所以这是2个地方。当然了，你们也可以从这个绘图工具里面呢去找到这个文字工具在最后在绘图这个菜单里面呢也有多行和单行文字，也可以在我们的工具条上，呢其实也有文字工具也有文字工具。好，我们来看一下我们怎么去使用这个文字工具。今天呢我们来详细的讲解。首先呢我们来看一下单行文字。那么单行文字呢它是它的快捷命令呢是 DT， 我们在输入命令的时候是输入 ABCD 的 DT， 当你输入 DT 的时候，你敲下空格，它会问你指定文字的起点，跟我们画图一样。你在这里的输入 DT 以后，空格一下，在页面上点击一下，然后呢，它会问你输入的文字的高度，你希望你的文字有多高，有多大？比如说我们来10个单位，那你就输入10个单位。输完以后空格，然后呢，它还会问你文字旋转的角度，比如说我们说0度那么就输入0，敲一下空格。那这样的时候呢，它就会在这里呢出现一个文字这个符号闪动的图标，然后呢你就可以去输入文字了。小蓝老师讲 CAD。那这样的时候呢，你看我们的文字是不是就输完了呀？输完了以后要结束怎么办？有一些同学说敲空格呀，记住在文字的状态下面，你敲空格是没有任何作用的，而是我们先点一下空白的地方，再按一下回车键。当然你也可以直接敲回车也行。这样的时候，你看我们的文字工具呢就输入出来了。在输入的时候 DT 你看起点、文字高度、旋转的角度，如果说你们的文字有角度，你可以设角度，如果说是30度，那你就输入30。输完30以后，你会发现你的文字是这样斜着的，所以呢，这个呢，它可以打斜线文字。小蓝老师讲 CAD， 输完以后，你可以直接按回车或者说按回车没有用要点一下空白的地方，按回车呢，它会换行，在任何地方、任何空白的地方再点一下，敲回车结束。那这样的时候呢，你看我们刚刚所输入的这个文字就是什么呀？就是带30度角的。所以呢，你们在使用 DT 的时候呢，要注意。我们在下节课当然还会讲样式这个样式为什么有些同学会问说老师后面这2个你为什么没讲这个样式为什么没讲？这个我们在下节课来讲因为我们要讲到文字的样式，所以这个现在还没讲到它，我们现在不管。你知道这个起点指定文字的高度对吧？比如说15，那你就输15，还有角度，我改为90度呢，你就会发现它是这样的，它打出来是这样的。我们给大家呢输一下，你看一下小蓝老师讲 CAD， 打完以后呢，在任何空白的地方敲一下回车，你会发现它就从下往上。这样的时候呢，这个文字是不是就成这样竖着的，对吧？所以呢，我们可以去修改文字的高度和它的角度。这是我们的单行文字，它的使用方法呢非常简单，注意2个点。第一个点是文字的高度，所以呢，你可以输入你想要的任何高度，比如说30，那你就输入30的高度，对吧？旋转的角度，如果说你不希望它有任何角度，你就输入0，然后呢，再来输入你想要的文字就可以了。所以这个工具的使用呢非常简单这样直接输入多高都可以，敲回车结束就可以了。这样的时候呢，它可以去制作单行文字，这种呢比较适合简短的文字。好，这是这一个单行文字的用法。那么接下来呢，我们要讲的第2个工具
叫做多行文字，也可以叫做段落文本。段落文本就是针对在 CD 当中大批量的文字的排版。那这种排版方式呢，我们会直接用命令 T。当你输入 T 以后，敲一下空格，它会问你指定第一个角点，它呢就像画矩形框一样。这样的时候呢，你先画一个框框出来，画一个框框出来以后，你就会发现在后面它多出来一个东西，叫做文字编辑器。在这里的时候呢，你会发现它这里呢这个东西啊，现在你们所看到的这个呢叫标尺。我们输入文字呢，它都会有这个东西，这是针对段落文本的，叫做标尺。这个标尺呢是用来控制段落的，所以你在这里时候，你看还有这个符号，这个符号呢是文本框，这个文本框是可以这样上下拖拽的。当然这个标尺也是可以调整的，你可以直接在这里时候，你看这里把鼠标放在这里，可以这样拖拽。那接下来呢，因为要输入文字哈，我就不去输文字，输文字呢需要很多时间，所以呢我就直接复制一段 AUTODESK， 我就直接找一段关于 Autodesk 这个公司的百度百科，我们在百度百科里面呢去随便找一段文字吧。好，就这第一段，好，我们找到这样一段文字，我选中它，选中了以后点击复制。好，我们到这里 Ctrl 键加 V， 你看到没有？我给它粘贴进来就可以了。这样的时候你会发现我们的这个文字呢就出来了，看到没有？它就是一个段落来的。这个段落呢是可以调整的，知道吧？在你双击的时候，它就又出来了这个文本框。所以这个和单行文本是不一样的，单行文本它就这样的，对不对？所以呢，它这种两种形态，这种呢叫做段落文本。在段落文本的时候呢，它有一个文字编辑器，你双击的时候，它就会出来在这里会在这里。那么在这里的时候呢，我们来看一下，它有这么几个选项：第一，样式；第二，格式；第三，段落；第四，插入这样一些选项。那么我们在这里的时候，首先是样式的操作。样式呢，我们在这节课呢还没讲，我留到下一节课来讲，所以可能有一些同学呢不太理解它是用来做什么的，你现在不用管它，暂时你不用管它，我们在下节课讲。这个地方是用来干什么的呢？这里一个注释性，这个呢是用来改文字的高度的，你可以改为40的高度，也就是说你可以再选中这些文字，在这个地方呢改变我们段落文本的高度，它还可以修改。20，它是不是变小了？看到没有？在这个地方，这个当然你要先选择文字先选择，你把这些文字打好的，你就要先选选好了以后，你看50，是不是可以改它的高度30，是不是很简单？好，这边跟我们其他所有的文字排版软件一样，有加粗文字，看到没有？加粗文字，也就是说你在这里的时候，你选中这些文字的时候，你看我们可以给它做加粗、倾斜、加下划线这样一些操作，看到没有？这里的时候有一排这样的图标，这个叫上划线，这个叫下划线，所以在这里可以这样去制作。也就是说，你们在这里进行排版的时候，做大的文字，还有比如说这里还有一个叫做删除符号，这个是我们比如说文字，我们都知道我们在纸上写字写错了，我们可以这样划掉一杠，对不对？那你们在排版的时候也是一样的，有一些时候如果需要这样打一杠的时候，可以用这个操作。那这个呢，就是关于文字的大小写。如果说你们的字母，你希望它是小写还是大写，可以通过这个地方全部改为大写的，全部改为小写的，看到没有？大小写的切换非常简单非常简单。那这个格式呢，你可以这样折叠，在这下面呢还有一些选项。在这里的时候呢，你会看到这里有一个堆叠，这个呢我要给大家讲一下什么叫做堆叠。我们在排版的时候呢，有些同学就会用到怎么个堆叠呢？就是比如说 x 或者说1/2这样的一个分数，你们在排版的时候，你们希望把它排版的时候，你看我先打1-2，这样的时候打出来以后，你看这个堆叠符号，你点一下它就变成了分数了，看到没有？分数的操作分数的操作，看清楚这个堆叠一般情况下它是用不了的，它呈现灰色状态，因为这个呢它是在格式里面，可能有些时候同学们找不到，你双击文字在排版的时候就有了格式，点开这里看到没有？
先输入比如说2-3啊这样的一个分数，你这样给它选中，你输完以后这样给选起来，给它再选择，这样框起来选择，点一下堆叠，那这样的时候呢，它就会变成这个分数的操作。好，接下来呢是背景遮罩，这个背景遮罩呢，其实呢我们用不太上，它就是这个，你看这给文字做一个背景，这个文字背景呢我们基本上不要用啊。这边呢是改字体的哈，这里的时候呢，这个地方你可以去切换它的字体。如果说你觉得这些字体都不好看的情况下，你可以从这里呢去切换它的字体，比如说黑体、隶书、等线体，是吧？等线、汉仪、楷体、方正啊，什么什么右圆等等啊，华文行楷，这里呢可以切换它的字体，你们自己去切换。所以还有呢，下面这个呢是文字的颜色。如果说你不喜欢这样的颜色，你可以直接改，看到了吧？可以改为颜红色的。那有一些同学会问，他说我们单行文字的颜色在哪里改？在特性里面改，看到没？红色、绿色、黄色，这些呢是可以改的啊。单行文字直接用特性改，当然你这个也可以用这个来改也行，是吧？这里改也可以的，好像改不了是吧？那就只能在这里改了，那我们就通过文字来改吧，是吧？很方便。所以文字的颜色从格式里面去改。好，然后呢我们再来看一下这边呢有一个对正的方式。对正呢是比如说你看中间，你看我对正的方式它就是说对齐到哪个位置，看到没有？中间对齐，你看它对齐的位置，上面对齐，下面对齐，右下，看到没有？对齐的方式这里一共呢有10多种。这个是我们指的对齐的方式，你可以在下面，可以在上面，看到没有？这种对齐方式我们一般是左上角这种用的最多。如果说同学们学过 Word 就是办公软件里面的 Word， 你们应该知道这里呢有一个叫做项目符号。这个项目符号是用来干什么的呢？我们给大家呢找一段这个编号，在这里的时候，比如说我们找这样段文字吧。这段文字我们再给它复制一下，它是什么意思给大家讲一下。项目符号对吧？这里的时候你看这是几段文字对不对？在这里的时候你可以给它加项目符号，以数字标记1 2 3 4 5 6，也可以把这个符号呢给它改为以字母标记大写的 ABCDE， 看到没有？编号，就是说我们在打文字的时候你可以给它编号，看到没有？项目符号和编号，以符号来标记，以数字来标记，以字母的大小写来标记 ABCD， 大家明白了吧？其实就是这么3种就这么3种1 2 3 4 5 6，编号的时候很方便，这个是我们在排版的时候你可以用到的，就这样的一个排版方式，非常简单非常简单，这样子。好，接下来呢，下面这个叫做行距。我们在排版的时候呢，它是有间距的，这个间距可以调，看到没有？1倍行距、1.5倍、2倍、2.5倍，更多。这样的时候，你可以从这里去选择它们的间距。如果说你觉得说你排版的时候，你希望排的宽一些，你像这上面的这个文字，你觉得说它的距离不够，你可以通过行距来调看，是不是可以调宽一点？是不是这样很宽，看起来舒服一些？那排完版以后你要注意这里的时候这个文本框是可以拖拽的，看到没有？如果说你的文本框太小，它就会跑到这边，记住这个也是可以拖拽的，看到没有？这个也是可以调大的，看到没有？这上面是有点的，可以调整的。所以呢，我们在调整的时候，这些位置都可以对它产生作用都可以产生作用。所以你们在排版的时候呢，要注意一下了。好，这是这个。然后呢，大家要注意一下，还有什么问题呢？我们要给大家讲的，我们来看一下，我们把这个呢给它调一下，缩小一点。好，选中这些文字。同样的，这下面这些符号呢，就是对齐的一个方式。左边对齐，你看到没有？就是对正的图标它用图标的方式，跟这里是一样的。你看这样的时候它可以调，我们还是用这里就可以了，是吧？这样的时候左边对齐，右边对齐，是吧？自己选就可以了。好，这个呢你们知道就可以了。接下来呢，我们来看一下这边，在这里关于这个列
这个列呢我们不去讲解啊，因为我们在 CD 当中排版呢，其实用不到这种列啊，这种分栏，也就是我们说的分栏。你可以把这个呢分成，比如说3栏4栏，这样的分栏呢用不上啊，用不上，所以没有什么实际的作用。所以呢，我们一般使用的是什么呀？不分栏啊，不分栏啊，这种呢用不上，所以呢，我们基本上你可以不用考虑。第二一个问题，符号的插入，我相信你们在进行在操作的时候，比如说这个呢叫做度数符号，在 CD 当中呢，很多时候是需要这样一些符号的。所以你看正负符号，还有呢直径符号，那这下面呢你看有一个相等符号，约等就是我们说的约等符号，角度符号，还有呢我们下面有很多，比如说中心线符号，这些呢代表了一种标准符号，比如说我们的欧姆符号，看到没有？欧姆符号对不对？这是我们在这个什么呀进行文字的一个标注说明的时候经常会用到的一些符号。那这些符号呢我们可能会随时用到，那么在这里呢你就可以插入。还有呢比如说平方符号，多少的平方，还有一个呢立方符号，看到没有？是不是就有了呀？所以大家明白吧？我们在操作的时候呢你一定要注意的一个问题一定要注意啊。所以很多时候会用到的这个什么呀上标下标，你看到没有？在这时候下标，你看下标2，这里的时候你看有平方等等这样一些符号。那如果说这个地方都没有怎么办？我们就点击其他，点击其他的时候呢它会出现一个表，这个表呢叫做字符映射表。那么在字符映射表里面呢，你们就可以看到在这里呢每一种字体下面，这里的时候有很多各种各样的这些文字符号。其实这种你看这里的时候一些什么阿拉伯语等等等等一些其他语言的一些字体或者符号，你们看到有一些你们找不到的，你们就可以在这里找。你看比如说我们的这个拼音的1声2声，你看到没有？这个是吧？这种符号这里的时候你看这些符号可能是你们却打不出来的，那就可以通过这个字体映射符号来找。在这里面的时候你们可以找到很多，看到没有？比如说这种带圈圈的这种那你想要它怎么办？选中你想要的这个字体，选择它，点它选了以后，在这里你看到这样选择字符，点击复制一下，点一下复制，然后呢到这边怎么办？单击鼠标右键给它粘贴一下，Ctrl键加 V， 这个带圈的5是不是就出来了？所以很多时候有很多的符号是我们所没有的，在这个地方所没有的怎么办？就通过这个字体映射表，在这里的时候每个字体它可能下面的符号都不一样，看到没有？这里的时候比如说一些韩文什么的你都可以在这里选，对不对？或者说呢我们有一些特殊的图形符号，在这里的时候呢你可以找到一个Windows 系统自带的，当然这个字体呢可以去下载有那种专用的符号字体。在这里的时候你看到有一个 W 开头的，在这个 W 开头的符号里面，你看到比如说这里有个电话机符号那么呢还有这种时钟符号，还有一些特殊的非常好看的符号呢都可以在这里面找到。你可以看到这里面呢有很多种符号，大家可以看一下这些符号呢，你可以选择其中的一个，比如说这个五角星，选择它，这样点一下选择，看到没有？选择以后你看选择它，点击复制，复制以后到这里再选择什么呀？粘贴，你给它粘贴，你看这个符号是不是就进来了？所以这就是我们在操作的时候，你看可以再来这里选，你看这个符号你看不到对不对？选择它对不对？你选中以后点击复制，然后再到这边Ctrl键加 V 粘贴，这些符号是不是就进来了？所以你们在排版的时候，如果说缺少这些符号的时候，你们可以通过这个地方点击插入，点击其他，所以从这里面去找。那有一些字体呢可以自己去下载图形符号，你们可以下这种图形符号字体当然我在下节课呢我会教你们缺字体的时候应该怎么解决。像这里的时候呢，其实有很多这种符号型的字体，特殊符号
我们把它叫做特殊符号。再像这种字体呢是可以去下载的，你们可以看到有这种什么爱心符号字体是吧，有这个人的这种符号字体，你们可以看到这里哦，这上面看到没有，箭头符号、图形符号，这些字体呢可以去下载。最简单的还有一种方法呢，可以去哪里买？可以去淘宝，可以去淘宝找啊。淘宝里面怎么搜索？非常简单，图形符号字体 CAD 图形符号字体，你这样搜就可以了。那在这里啊，淘宝里面去买的话，应该就是你看1-2块钱、2-3块钱哈，2-3块钱。在下节课呢，我会教你怎么去安装字体。你们可以看到这里呢有很多这些图案之类的东西，都不是很贵啊，1-2块钱、几块钱、几毛钱。因为我不可能每个都去给大家买这么多字体，我去买的话也很麻烦，对不对啊？给你的话会很混乱。那么你们需要什么样的，你们自己去选啊，去淘宝上去买呢，比较简单啊，比较简单。好，这是关于我们的这个符号的操作。那么后面的话，这里有一些操作，什么字段啊，这个字段呢，你们可以看一下，在这里面的时候有一些表达式，比如说日期，你可以选中它，给它插入进来。在这种，但是插入进来它就是一些横杠，这是什么情况？我们搞清楚啊。这里面就是说，你们可以看啊，比如说打印的比例呀，创建的日期呀，还有这个什么呀，当前图纸定义啊等等，这上面的时候有一些什么变量之类的一些符号。这里的时候呢，你可以去选择，知道吧？选择以后呢，你看，比如说打印的日期，我选了这样一个日期，选了以后点击确定。但是它进来以后呢，你会发现这个文字啊，它在这里不显示，对不对？像这种不显示的是为什么呢？好，我们来打印看一下。其实这种东西它应该是说，要这种什么呀？要打印才能看得到，应该是这样的。我们先选一个打印机给大家预览一下，我们看一下能不能看得到。好像也看不到吗？那就说明识别不了，是吧？那就说明是这个它插入进来没有用啊，那就这个没有用，插入进来，要么还或者说它的字体有问题，好像都不行哈。这个字段是什么情况呢？好，用不了哈，它的字段。这个字段就是说它这里面已经设置好的，这种不用去打，你直接选择它这个，你看这样给它输入进来，但是在 Word 里面就可以哈，在 CAD 里面不知道是为什么。后面的话这个我就不太懂了，拼写检查。拼写检查的话好像我不是很懂啊，你们可以自己看一下。我也没怎么用过。还有这个什么词典啊什么的，这些呢我也没用过，所以具体是怎么用我也不知道啊，我也不知道。好 ，OK 了以后，你们可以点击这个什么呀，关闭词典编辑器就可以了。所以这是我们的这个段落文本和单行文字2个文本工具它的用法。相对来说呢，多行文字呢，它的这个处理呢比较复杂一点，因为我们高版本呢，它都有这个文字编辑器，你可以在这边改文字的粗细啊、颜色等等这样一些选项，还有包括一些行距之类的调整和一些特殊符号的插入。所以呢，我希望大家呢掌握这些。那么还有一个关于符号的问题呢，在我们的输入法上面也有。我相信同学们在使用文字的时候呢，你们在输入字体，对不对？在这里的时候呢，你记住我们是不是有输入法，对不对？你可以按 Ctrl 键加 Shift 键可以切换字体，这样的时候呢，可以打开我们的输入法。在这个输入法上呢，单击鼠标右键啊，就是说我们这里有一个单击鼠标右键呢，它这个什么呀？字体，对不对？在这上面的时候呢，它应该是有的啊，但是这里为什么它不显示出来呢？这个软键盘，等一下啊，我们给它呢把它拖拽出来，我们把这个字体呢给它拖拽出来，我们把这个输入法给它打开以后呢，给大家看一下啊。好，你看的时候，我们现在呢把这个字体还是不行是吧？我到时候我把它改一下，我在下节课再给大家讲吧。
就是说在我们的这个输入法上面呢，它也有很多的这个什么呀符号。那这些符号呢都是我们电脑里面带的可能有一些同学呢是找不到的。那么到时候我在下节课呢再给大家讲一下关于我们的这个在输入法当中的一些符号。这节课呢我们先讲到这个地方下节课呢我们继续讲解关于文字工具的一些用法今天这节课呢我们先分享到这里，下节课呢我们继续讲解，谢谢大家。